然后我们就起来哦。我塞好的哎、欸，等一下。哎呦！哎呀呀呀！哎呀呀呀呀！我已经表现得很得体，既然离不开你的游戏，那就玩得开。风已经吹不进我身体，只要能照着规律过下去，哎呦，就是人生的胜利。我已经表现得很得体，既然离不开你的游戏，那就玩得开心。风已经吹不进我身体，只要能照着规律过下去，就是人生的胜利。说服自己是真的，终于也能在人群中过得适当一点。安静如几十层楼高的大楼，乖巧如挂在树上庆祝夜难的灯火，我掏心。我掏心，我掏心，我掏心，我爱巴黎。我已经表现得很得体，既然离不开你的游戏，那就玩得开心。中华台北。的还是一样上着午餐，上着午饭一样，跟着下班上个教室一样，赶去上班上个职场一样，都给过你最无知的你面前表现了讨喜的我，是可耻的。像个白痴一样上着午餐上个酒馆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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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
表现得讨喜的我是可耻的。我的人最近很乱，我每天的负面情绪很多，却又几乎想不起来自己坚持着在对抗的是什么。有人说进步就是进一步退两步，这叫做螺旋式的前进。夜里突如其来的胃痉挛，我跌坐在地，你们后面看不到，我跌坐在地，跌坐在新北市政府九楼厕所肮脏的地板上，听着外面值班人员播放着周天新闻的声音。我记得去，我记得上，能记得来，我记得去，能记得来，我记得去，能记得来，我就来。开不开？开不开？我到底该不该到寝室叫人起来送我到急诊室看诊呢？你发现你自己其实根本站不起来，不得不承认自己的处境早已经比多数的人还要好得太多，但你就是开心不起来。每当你想起那张假戏真做的脸，在为了完成长官任务时不顾一切的奔波，身上那件聚酯纤维材质的排汗衣在午后发出阵阵的异味时，你就是开心不起来。早餐店的阿姨每天叫你帅哥，却跟旁边的阿嬷说我们比较保守啦。他们结婚以后阿嬷要怎么叫？就是开心不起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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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开心不起来。你们是高墙，选举之后很多人开心不起来，那很多人搞都闹自杀吓到大家。那我觉得大家就是想的简单一点就好了，就是该反对的就反对，该支持的就支持，支持对的事情就顺从你们 follow your heart。 对，赶快下歌，赶快救他。那就是离不开这个游戏，大家就玩得开心嘛。对。